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teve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因为这半年呢，很多人都在掏耳朵，其实自己也蠢蠢欲动很久了，所以我们今天终于要去掏耳朵啊！那在今天影片开始之前，还没有订阅我的人，记得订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。各位，我跟你们说，掏耳朵真的很夸张，有够难预约。我们也是预约了好久，才预约到一间叫凡城采耳。那它是有一个小荧幕的，就是大家可以看到你耳朵内部，那就可以看到我的儿时军团，大家就跟我一起去看看吧 ，Go！ 我先消毒一下工具哦。好的。好，老师他都会自己一直挖耳朵。好，他说他都会很痒。通常会怎么挖耳朵？用什么工具挖？就是好，卖的那个耳耙子啊，一般的那种，哦，自己挖出来有耳屎吗？应该是吧？挖出来那个应该是耳屎吧？好，可是为什么都会痒？其实痒有分很多种，嗯，一种就是耳屎干的话，耳屎多在痒。哦第二种痒就是啊，里面进水，我们洗头洗脸难免都会进水，就会想要用棉花棒。那一种进水的话，里面有吸干，也会那个潮湿在痒。是，然后第三种痒就是，如果挖耳朵啊、耳道、挖的耳壁啊太用力，撕耳壁啊容易受伤，有人甚至流血，然后会抓越痒，耳道发炎那一种痒。好紧张哦，好像看医生一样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耳道内视镜一下，然后手可以拿着一下。好手，好，哦，你都是屑屑哦，屑屑真的蛮多的，对。屑屑会很痒，太干燥了，因为干燥屑屑一多就会比较容易痒。哦，前面这里有没有看到这个底部这里的屑屑耳屎？里面也是屑屑，有没有看到白白的、隐隐约约？它的耳屎啊，你都集中在前面，屑屑蛮多耳屎，所以前面会更痒，这边会更痒。对，里面其实它是一点点，而且那是屑屑跑进去的，对。是不是因为它挖可能有时候让它推进去？有可能有人是使用棉花棒，我们是不太建议用棉花棒。棉花棒耳屎越推越里面，对啊，甚至大颗的啊也会越推越里面。对，是什么啊，老师？这是耳屎，这是耳屎。哦，有耳屎。这个右边是耳屎，对，这一点点是耳屎。我们看里面哦。里面有一个很大的那个，对，有一个，这个有可能是把它推进去的，耳屎在那里。有看到了，这个，对，这一个，对，没错，那里深处有点耳屎。那个一般弄不到，对不对？自己会弄，自己会弄不到，因为对比较不好弄，对，它蛮深处的。其实我觉得好像左边好像比较多，对，可是你这个右边是稍微有一些大颗一点，比较明显，对。好，这些都会帮你清干净。好，耳道啊，这个会洗一洗，好，整个会比较清爽一点。好 ，OK。洗我不是用灌水的方式，我是用擦洗的方式。眼睛闭起来哦。眼睛要闭起来。对。哦，开始什么就要做什么？我只好奇。我是这个毛是要做什么？这是毛是干嘛？这是孔雀毛啦，那个耳朵周遭放松一下，放松。很痒。它有声音哎，好像逗猫一样。逗猫吗？就像我拿逗猫棒，我也是这样用我家猫。这是清洁吗？这是也是放松。你干嘛都要？突然觉得痒而已。还是丢一下。对，一般耳耙子都不建议用铁的。没有所谓的木质跟铁的不能用，我们只是使用的时候啊，力道再轻一点。懂。有什么感觉吗？还没，小时候都是我妈妈帮我挖，有一些比较硬的那个算，它也是耳屎，只是粘住了。对，没错，有些会紧粘在耳壁上。它这个就是它的屑屑。哇，看到。对，屑屑就不是耳屎了，它是太干的关系。对，太干，就是耳屑太多，跟头皮屑一样。对，类似。难怪你永远都弄不完。这里有一个大的，稍微大一点点。还没粘在耳朵上。对。有。很大吗？很大啊。老师有遇过最难缠的耳朵是什么样的耳朵吗？最难缠的是耳结石。耳结石啊，就是所谓的它是很硬的，像石头那么硬的那个耳屎。哇塞！而且它的颜色是黑色的啊，是我们都俗称的成年耳屎。对，那是长辈吗？
哎，不是，不管是小孩还是大人都有，因为加上他是长期没挖，他也是耳屎分泌旺盛的人。哇，对我第一次听到。然后都挡住耳膜的那一种。那应该听力就不行了吧？哎，对，他听力蛮小的，可他这样挖起来不会很痛啊？会先软化。对，一定要先把它那个耳屎软化掉，然后才慢慢的把它取出来。我觉得你的应该在男生里面算没有到太多。哎，对，没错。因为你的都是血，离异的人来看的话，通常男生比较多。对，哦，真的啊。男女的比例，男生的会比较多一点。哦，所以老师有建议，像这种耳朵大概多久清一次是比较好的吗？2个月左右。对，一次大整理。对，没错。但是动作是把它软化吗？不是，那是要转里面最深处的血穴。哦，我觉得你今天结束就不会痒，你今天应该是你很舒服的一天。对，蛮舒服的。老师有遇过挖到里面有虫的吗？哪有这种？可能虫跑进去，那个人不知道。目前也没抓过虫。我只是好奇而已。我目前抓过最多的就是头发哦，还有那个狗毛跟猫毛。所以耳朵会进毛发哦？会。现在啊，帮你洗耳朵一下，冰冰的。冰冰凉凉。好像一般洗头啊，耳朵进水啊，会建议用什么把它弄干？棉花棒吗？棉花棒就是不太建议。有一个小诀窍，看你是洗头、洗脸之前、洗澡之前，就是用一个稍微厚一点的卫生纸当耳塞，小耳塞，对，然后塞在这个洞口那边 ，OK， 它就水都没有进去了，它湿也会湿在这个耳塞这个洞口这个地方。那另外一种就是。如果啊真的觉得里面还湿湿的，可以用吹风机，用最小的风还有最弱的风，然后下去吹它，它就差不多2-3分钟它就干了。我也正想问吹风机可不可以，因为我都用吹风机吹。吹风机可以，但我都开很强的风。弱风。不烫吗？我拿很远。哦，拿很远 ，OK。以男生的耳洞啊，也这个算小的，是有点像偏女生的那个耳道，对，小小的。所以我是女孩。很不予置评。你干嘛奇怪的脸？我很痒，是很痒而已。就是耳穴按摩一下。那你是有穴道吗？对，没错，它可以助那个睡眠的品质会比较好一点。有些人睡不着的啊，失眠的，可以多按这里，有一个凹槽处这里。然后通常我们的耳朵痒痒的啊，耳鸣的话啊，都可以按这样子。对，这样这里有2个穴道，可以这样子顺着这样滑下去，这样按。对，耳朵是跟头皮一样的皮肤，对不对？对，如果啊头皮跟脸啊，我有时候会觉得，自己是油性的人偏重的话，耳屎的属性也会那个稍微有一点点。他睡着了是吗？太舒服了，没有打呼。没有，很微微。结果没想到掏耳朵也是一个享受。没错，蛮享受的。这个算是中国那边的技术吗？没错，对，是学中式那边的技术。对。这是先让耳朵、外耳廓整个周遭按摩。今天就是一直吹这样。很好啊，休息一下。老师，这是清洁吗？不是，这是要开始帮它撒一点精油，然后这个头部稍微梳刮一下。有精油的味道。对。我一直睡着，大家会不会很傻眼？温度可以吗？可以再冰一点点。好，这样嘞？这样可以，这样可以。痛吗？不会。太厉害。嗨，各位，我们已经掏完耳朵了。那我今天说说我个人的感想。
因为我自己也有挖嘛，那我觉得在给人家挖的时候，我觉得其实是蛮舒服的，因为他会用很多的道具，所以他在挖的时候也不会很用力，就会轻轻的去挖，那或者是也会用一些药水清洁你的耳道。可是我自己在挖的时候，因为我看不到嘛，所以我遇到感觉耳屎的时候，我就很用力去挖。那其实常常挖的时候，耳朵也会受伤。那老师有说，就是最怕就是你自己用铁的啊，不管是铁的耳耙子或者是木头的，太用力的时候会伤到耳道，那就容易造成发炎。对，那我以前自己挖的时候也有挖到有稍微流血过，那我相信可能就是这样的情况。所以其实我觉得给人家挖是一件蛮舒服的一个事情，然后也会觉得很轻松这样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体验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加分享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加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